这等一下，叫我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黎崇华，我是台北市文化资产保护法以及树保条例的主管机关，我一定会做好文资保护跟树木保护的工作，请大家放心，大家支持我。等一下，这座桥我要改建，这块地我要盖公共住宅，我不准你，我不准你把它提成文化资产，你不准把它登录成，你不准把它提成古迹跟历史建筑。是，那我把文字稿先收掉。不准把老树，不准把树指定为老树，我只要盖社会住宅而已。那我书包也收起来了。那这位大家还满意吗？对，我一定遵照副市长。树已经很多了，我们不要树了，我们只要盖房子而已。土地已经够多了，不需要更多土地了，老房子能干嘛？我八年要盖五万户公共住宅啊，房子都不够了，你又要做什么？可是我是主管机关的，文字老师最重要，看到了你快滚开，文字老师最重要，文字老师最重要。副市长跟我们督方局长，我们在中间再比一下，摆一下 pose 好不好？我们要有及格跟不及格的版本吗？及格不及格？对，我们来先来一个不及格的版本好不好？我们来看看我们的开发怪手是怎么样在打压我们的文化局长。然后我们的文化局长如果不好好使用他手上的法的话，可能就会很惨。好，不及格版。脸朝外，脸朝外，书包那个反了，看不到他的脸，他故意的嘛。一目了然的不及格版哈。哦，倒了。哎，好啊，两部法都倒了，好啊，倒了。好，看这边。好，大家都有拍到吗？我们赶快要变成及格版哦。好，不及格的过程不要太久啊，及格版。雨涵是要朝外。哎，我们的口号是文资老树最重要。文资老树最重要。开发二零快退散。开发二零快退散。文资老树最重要。文资老树最重要。开发二零快退散。开发二零快退散。好，我们还有几个团体要发言。那刚刚其实我们大家已经有看到，就是说我们的文化局长在市政上面是怎么违法滥权，以及可能还有涉及黑箱土地的问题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是要用几个。